大家好，我是 Will， 欢迎来到 X 调查。在日本有一档名为 Super J Channel 的寻人节目，在其中一期节目中，摄制组来到了失踪者的家，并采访了他的家人。节目播出之后，意外的在网上掀起了轩然大波，随后这期节目不知为何被紧急下架。这个故事之所以会引起热议，是因为有观众发现了被访者身后的一张纸条，上面写着不要相信杨子的话。杨子是谁？他与失踪者又有怎样的关系呢？接下来就为您讲述日本知名悬案蓝真由美失踪事件。故事发生的地点位于日本的东京，东京是日本的首都，它与周边的千叶县、神奈川县、埼玉县等构成了东京都市圈，其总人口高达3700万，是全球最大的都市圈。故事的主人公名叫蓝真由美，蓝是他的姓，真由美是他的名，他生活在东京。1993年已婚的26岁真由美生下了一个女儿，之后不久她又怀上了二胎。真由美是一个身体瘦弱的女子，她身高157公分，体重仅39公斤。为了能更好的养胎，真由美带着1岁半的女儿一起搬回了自己的娘家居住，这样她的父母会更方便照顾她，在娘家的真由美也能更自在一些。在接下来的时间里，她调养着身体准备待产。真由美的娘家位于东京的墨田区，这是东京的中心城区，著名的东京晴空塔就在墨田区。在娘家里，除了有父母的照顾，真由美还有一个姐姐，她名叫杨子，她在东京的一家医院工作。真由美的胎儿足月后，就前往了姐姐杨子所工作的医院进行了剖宫产手术，一切都进行得很顺利，真由美获得了一个新生宝宝。由于身体等原因，真由美在产后并没有立刻回到丈夫的身边，而是选择在娘家调养一段时间。故事的主人公刚迎来了一个新的小生命，他本应和家人们过上和和美美的日子，然而他却在一次晚上离家之后再也没有回来。那么那天究竟发生了什么？真由美会去哪里呢？接下来我们就把时间推回到1994年的9月2日。1994年的9月2日，这天是个星期五，晚上7点，27岁的真由美和家人表示要出门和以前学生时代的一位女同学见面，随后就离开了。她走得很匆忙，没人知道她要去哪里，但她说了要去见谁。时间来到了第二天，真由美昨晚一夜都没有回家，此时姐姐杨子开始担心了起来，于是她拿起电话打给了那位女同学。奇怪的是，女同学表示昨晚根本没有跟真由美见过面，两人之前也没有约过要见面。听到这里，杨子顿时觉得十分诧异。之后真由美的家人又尝试了多种方法，然而他们还是联系不到她，根本不知道真由美去了哪里。情急之下，真由美的家人向警方报告了失踪，并寻求帮助。警方接到报警后，开始对蓝真由美的失踪展开了调查。根据真由美姐姐的描述，真由美昨晚出门的时候身穿一件白底印花 T 恤和一条普通长裤，她出门的时候拎着一个包，包里装有钱包、钥匙、信用卡和香烟。真由美出门的时候，她1岁半的女儿和刚出生不久的婴儿都被留在了家里，她常穿的衣服和生活用品都在家里，看起来没有要出远门的打算。根据姐姐杨子的回忆，在真由美出门的一段时间后，有一位男子 A 先生曾给家里打过几个电话，每次打来他都询问真由美在不在家，这几个电话全部都是姐姐杨子接的。这位 A 先生和杨子也是认识的，但杨子没有透露太多关于真由美的信息，只是在电话里跟 A 先生说真由美出去了，现在不在家。在真由美失踪的第二天，杨子开始翻真由美的衣柜，看看她拿了什么东西以寻求线索。这时她在柜子里发现了一张纸条，纸条上这样写道：我背叛了我的丈夫，我正在和 A 先生交往，但我却遭到了 A 先生的背叛，这可能就是对我背叛丈夫的惩罚吧，非常对不起大家。落款者蓝真由美。根据姐姐杨子的说法，纸条上的字迹确实是真由美的字迹。值得注意的是，真由美那张纸条上除了留下刚才那段话，还留下了一个电话号码。接着姐姐杨子就照着这个电话号码拨了过去，这时杨子发现纸条上的电话号码与昨晚 A 先生打电话来的电话号码是同一个号码。现在问题来了，这位 A 先生的行为很可疑，他为什么如此关心真由美的情况，并且打电话的时间正好是真由美出门的时候呢？ A 先生是否与真由美的失踪有关，或者仅仅只是巧合呢？为了搞清楚这一点，杨子和警方立刻赶往了 A 先生的家，当面询问情况。
A 先生表示，郑优美失踪当天的上午确实和他见过面，但之后两人就分开了。他也很想知道郑优美去了哪里。值得注意的是， A 先生接着说了一句很奇怪的话，如果蓝正优美真的死了，我会去坐牢。除此之外， A 先生没有透露其他信息。警方虽然觉得这位 A 先生确实有可疑，但无凭无据也不能做些什么，只能想办法从别的线索查。而郑优美的姐姐杨子一口咬定 A 先生一定与妹妹郑优美的失踪有关。时间来到了1995年3月9日，此时郑优美已经失踪了半年了，她依然没有被找到。姐姐杨子始终怀疑 A 先生与郑优美的失踪有关，于是就雇了一名私家侦探来暗中跟踪调查 A 先生。这天，杨子雇佣的私家侦探表示，他在深夜跟踪 A 先生的时候，看到他拿着两罐饮料独自走进了深山。杨子得知后，立刻将此事报告给了警方。随后，搜查人员对 A 先生走进的这座深山进行了几天的搜查，结果没有发现什么有用线索。警方也认为 A 先生的举动有些可疑，但拿着两罐酒进山无法证明 A 先生与郑优美的失踪有关。遗憾的是，在接下来的一段时间里，警方没能找到新的线索，郑优美就这样消失了，没人知道她当晚究竟去了哪里。这起案件成为了一桩未解悬案。时间来到了2011年10月，此时距离郑优美的失踪已经过去了整整17年了。原本大家以为这起陈年旧案会渐渐被人淡忘，然而这年似乎出现了一丝转机。日本有一档节目名为 Super J Channel， 这档节目收视率很高，节目组会对失踪者的家属进行采访，以此来让更多人知道并能找回他们的亲人。节目组发现这起发生在17年前的蓝正优美失踪案，为了厘清当年事发的经过以及一些细节，节目组前往了东京墨田区的正优美的家。他们在客厅里架设了灯光和摄像机，除此之外还有一台跟拍机位，摄像师跟随着郑优美的姐姐杨子来到了二楼郑优美的卧室进行拍摄。杨子表示，郑优美虽然已经失踪17年了，但她的房间从未动过，家人们每天都在期待郑优美的回家。随后摄像机的镜头对准了郑优美的母亲，老人家不善言谈，只说了一句话，郑优美是个很可爱的孩子。接着节目把镜头对准了郑优美的父亲，开始对他进行采访。他回想当年的晚上，郑优美出门的时候表现得有些不太平常，他的神情看上去有一丝慌张。他表示自己不认识 A 先生，直到郑优美出事之后才知道。在节目最后，采访者问郑优美的父亲有没有什么话想对郑优美说，郑优美的父亲留下了这样一句话，什么都不用担心，放心回家吧。节目播出后，有细心的观众发现了一个细节，在采访蓝正优美的父亲时，父亲身旁的柜子上贴着一张纸条，上面用黑色马克笔写着这样一句话，不要相信杨子的话。看似一句普通的话，却让人感到不寒而栗，细思极恐。有人指出这一细节后，节目出人意料地引起了巨大反响，观众们在网上展开了激烈的讨论。随着事件的发酵，越来越多的人观看了这期节目，有不少观众给电视台打电话，要求核实那张纸条上写的那句话到底是怎么一回事。节目组表示，他们在采访的时候并没有注意到身后的那张纸条，那张纸条也绝非为了增添悬疑色彩而故意贴上去的。节目在当天拍摄之前，纸条就已经在那里了。节目组这样的解释显然无法让观众满意，大家觉得这起失踪事件太让人觉得匪夷所思了，大家很想挖出这件事情背后的真相，说不定可以破解这起17年的悬案。令人感到奇怪的是，节目组不知什么原因突然将这期节目下架，导致观众无法回看。该节目的往期内容一般都会在网上发布，观众可以自由回看，而偏偏蓝正优美失踪事件这期在网上发布之后便彻底下架，具体原因不明。我们现在只能通过一些网友短暂的录制一些片段来大致查看节目的内容，至于完整版的内容，只有当时看电视首播的观众才看过。节目组这么做的原因不得而知，也许是警方的要求，也许是蓝正优美家人的要求。在正优美父亲接受采访时，除了背后有那张诡异的纸条外，还有一块磨砂玻璃，据说当时杨子就在这块磨砂玻璃的背后，他对父亲所说的话听得一清二楚。有人将其解读为父亲害怕杨子听到自己说的话，他无法在节目中说出真实内心想说的话，只能通过贴纸条的方式向观众传递一些信息。不要相信杨子的话涵盖了怎样的意义，他究竟有多令人细思极恐呢？网友们发表了自己的解读。有关蓝正优美的失踪，我们已知的主要线索有这样几项。
郑优美曾声称在晚上去见女同学。 A 先生在晚上往郑优美家打了几通电话，杨子发现郑优美留在衣柜里的纸条。 A 先生在事发半年后带着两罐饮料独自进入深山。有网友提出，这些线索中有一个共同的疑点，那就是上述这些线索全部来自杨子的口述。首先， A 先生在晚上往郑优美家打了几通电话，这些电话全部都是杨子接的。杨子发现郑优美留在衣柜里的纸条，该纸条也是杨子自称在衣柜里发现的，之后他声称看完后纸条就扔了。 A 先生在事发的半年后带着两罐饮料独自进入深山，这条也是杨子转述的。那名所谓的私家侦探是否存在，很值得怀疑。有网友认为姐姐杨子的话不可信，她之所以这么说，可能想借此来嫁祸给 A 先生，因此编造了一些谎言，使 A 先生与蓝郑优美的失踪脱不了干系。父亲曾在节目的最后对郑优美说，什么都不用担心，放心回家吧。父亲的语气听起来像仿佛知道郑优美失踪的原因。郑优美可能在担心家里的某个人或某件事情，为了躲避这些而选择失踪。不过这样的猜测没有什么根据。为了弄清真相，有网友查询了日本失踪人口资料，他表示失踪者档案里没有蓝郑优美的名字。出现这种情况有几种可能。第一种可能是过了这么多年，蓝郑优美已经被找到了，他的家人低调没有声张，就将蓝郑优美从失踪者档案中删掉了。第二种可能是蓝郑优美依然未被找到，但他的家人不堪其扰，决定放弃继续寻找。有网友还提出了另一种可能，蓝郑优美根本不存在。有一位网友自称是杨子的小学同学，这位网友表示杨子在小时候就有一些性格缺陷，后来还住进了精神病院进行治疗。这起事件中有关蓝郑优美的一切全部出自杨子之口，不仅没有当年的办案资料，也没有警方出面澄清此事。另外，这个故事有许多不合逻辑的地方，比如郑优美已经结婚了，而她的丈夫自始至终都没有出现在故事里，警方更是从未透露过有关此案的相关细节。那我 A 先生的真实身份是谁无从查证，而在电视台那档节目播出之后几天就遭遇下架，是否说明根本没有这个人。在众多网友的评论中，有一条评论最令人感到毛骨悚然。该观点认为杨子患有精神分裂症，现实中并不存在真实的蓝郑优美，真正的蓝郑优美是杨子分裂出的人格，而他的父亲知道所有的一切，为了避免刺激到杨子，才用贴纸条的方式告诉大家不要相信杨子的话。